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莉莉老师。那欢迎大家来到我们 UV 胶基础研修课的第一堂课。那在第一堂课呢，我们会先介绍一些我们会使用到的工具、材料，还有一些比较基础的概念。那我们就开始上课咯。那在第一堂课呢，我们第一个要介绍的就是我们的主角 UV 胶。那 UV 胶呢，在莉莉老师左手边这一瓶比较大瓶的是香港手作仔的 UV 胶，那在右边这瓶小瓶的是日本的 Pedicle 的 UV 胶。那在日本 Pedicle 的这一个牌子啊，它其实还有分星星、太阳跟月亮3种不同等级的 UV 胶。那学生会问说，3种等级的差别在哪里？那主要就是它的缩胶程度，还有它硬化速度的快慢，主要差别是在这一个。还有另一个就是呢，它们成品的软硬程度。所以呢，日本 Pedicle 的这个有分三种。好，那左手边这一瓶的香港手作仔的 UV 胶是价格来讲，它是会比日本的这个 Pedicle 便宜蛮多的，那学生一样会问说，老师，那这两个的品质有什么差吗？其实在莉莉老师自己实作的程度上面，香港手作仔的这一瓶跟日本 Pedicle 这一瓶，我觉得成品的那个成效差不多，然后它的品质也差不多，包含大家很在意的塑胶程度也是一样，我觉得他们的等级是差不多的。所以其实在网络上很多人都会说，香港手作仔的这个 UV 胶是可以媲美日本 Pedicle 的这个星星等级的。所以就是看学生们自己后面要练习的时候，比较想要尝试用哪一种，那其实都可以。只是呢，香港手作仔的这个它的 CP 值是真的会比较高一些，那大家都可以去试试看。那包含其他各种不同品牌的 UV 胶，你们也都可以试试看。对，因为其实目前来讲，莉莉老师是比较习惯用这个香港手作仔的，还有日本 Pedicle 的这一个。那其他没有介绍到的 UV 胶也不一定不好，就是很多都是要自己尝试过，然后自己觉得顺手顺用的就好了。对，主要就是这一个。好，这是我们的 UV 胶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介绍 UV 灯。那为什么要先介绍 UV 灯？主要是因为我们要用 UV 灯来照射我们的 UV 胶，让它完全硬化。所以 UV 灯呢，会是我们比较着重想要讲的重点。那很多学生一定会疑惑说，我们要怎么去选择 UV 灯呢？那莉老师这边要给大家一个观念，就是说，不是瓦数越高越好，因为像莉老师这边是使用36瓦的，那也有在40几瓦的，只是40几瓦的话呢，我们作品在照射的时候，它缩胶的程度会非常的严重，因为在照射的时候它会产生热能，那它可能就会缩胶的更严重。对，所以呢，不是瓦数越高越好，的确瓦数越高，它会照射硬化的程度越快，但是相对的有1毫没2毫，它的缩胶程度就会非常的严重。所以大家要记得这个，这一个。那既然瓦数太高的不行，那瓦数低的呢？的确瓦数低的是 OK， 但是呢，缺点就是它照射硬化速度会非常的慢，而且呢，你也不能做那种面积比较大的一些作品，因为它的大小就是可能像莉老师这样子的大小，就是一个滑鼠的大小而已。所以呢，你要做一些面积大的作品，其实它会很难放进去，变成说你要分很多段去照射它才会硬化。那也不是说瓦数低的就不能用，瓦数低的我们可以用在中间，我们可能要固定装饰品，或者是说分层，只是要让它有些微凝固的作用，所以瓦数低的也是可以用的，只是缺点是说它没办法照那种更厚的一点的作品，例如说它可能
这个厚度，这个厚度的话，我们在照这个 UV 灯的时候是照得干的，但是可能在用我们6瓦的那种小小的 UV 灯，它可能会后面有点照不干，甚至是它照射的速度会非常的慢。所以呢，6瓦的通常力老师是拿来比较应急的作用，或者是固定装饰的作用而已。好，介绍完我们的 UV 灯之后呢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右手边有一个像手电筒形状的？那的确它就是手电筒，它是 UV 照射灯的手电筒 UV 手电筒。那 UV 手电筒呢，我们很常会用来就是照射我们装饰品要稍微固化而已的作用。就是例如说我们有一个作品，我们后面会很常就是会说要照射10秒钟的时候，就是要让它装饰品有固定在那个位置，但是我们还没有要它完全的硬化。对，所以呢我们就会用这个 UV 灯，这个 UV 手电筒这样去照射10秒，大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照射10秒之后呢，它的表面其实就是我们的 UV 胶已经表面有些微凝固，但是还没有完全的硬化，还没有完全硬化。那我们只是要它凝固，然后呢，让我们的装饰品不会跑位就好了。那我们就会用这种 UV 手电筒去照射它，或者是说你们也可以直接把那个作品放到我们 UV 灯里面，然后呢自己心里默数10秒，对，心里默数10秒，然后拿出来这样子 ，OK 哈。好，这是我们的 UV 灯跟 UV 手电筒。好，接下来几个呢，我们会一起做讲解，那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滴胶专用的色晶，那我们的调色，我们就会用我们滴胶专用的色晶。那其实它色晶有分很多种，有饱和色晶，有星空色晶。那星空色晶的另一个名称就是偏光色晶，那也有晕染色晶，所以其实它有分很多种不同色晶。那厉老师没有特别尝试用哪一个厂牌，就是厉老师就是之前自己随意选择一个颜色比较多的，因为这是24色，所以选择颜色比较多的，然后去购买。那其实它色晶也是在虾皮上买，也蛮便宜的，所以呢，大家都可以自己随意去选购，自己喜欢的色晶。好，第二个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我们的细胶笔。那细胶笔呢，其实我们主要会用在我们一些颜色要调和混合的时候会用到它。然后呢，其实你们有看到它有很多不同的笔头。那因为呢，那时候买回来就是这样5支一组。那其实它是美甲用的彩绘笔，所以呢，你们都可以自己去随意选购。那其实因为厉老师是比较常使用这一支，因为在颜色调和的时候，它也可以比较好去做调和，而且它是平头的，所以厉老师会比较习惯用它。那如果说你们想要在一些 UV 胶作品上面做一些 UV 画，也是可以的，你们就可以用这些彩绘笔来勾勒它的纹路，或者是勾勒你们要做的画的样子。好，这是细胶笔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画笔。那画笔呢，我们主要都是用在上一些我们需要分很多层上的一些颜色，包含我们等一下后面要学的一些大理石纹、水墨纹或者是星空感的一些中间的底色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会很常用画笔来上色。那画笔上色的好处就是我们可以分很多层，那颜色就会比较好看，也比较均匀。所以呢，画笔也是一个蛮常使用到的工具。那厉老师选择的画笔的头就是这种平头的画笔。那画笔老师也不会选择太宽的，因为太宽有时候可以应用到的地方，会比较少。因为呢，我们 UV 胶的作品普遍都是比较小一些的，所以呢，厉老师选的那个笔头的宽度也不会太宽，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大概0.5左右吧，0.5左右，甚至是更细一点、更窄一点的也 OK 哦，也是 OK 的。好，这是我们的画笔。好，接下来要介绍我们的洗笔水。那因为呢，我们在调色的时候或者是上色的时候会用到不一样颜色的色晶时，我们就要先用洗笔水倒到我们的玻璃杯里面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把画笔或细胶笔拿来洗一洗。
这就是洗笔水。那要注意的是，我们洗笔水的属性其实跟我们 UV 胶是相克的，所以呢，你千万不要可能没有把洗笔水，例如说我们把笔洗一洗之后没有擦干，然后就直接来用 UV 胶，那你可能那个 UV 胶就会不好硬化，或者是硬化的非常慢，或者是更慢。所以呢，大家一定要记得，我们洗完笔之后呢，一定要卫生纸或是纸巾稍微擦干之后再拿来做使用，好，要注意这个哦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介绍的是调色盘。那厉老师使用的调色盘是美甲用的调色盘啦。那其实因为厉老师是觉得，第一个在玻璃上面我比较能看得到我们真正调的颜色是什么，因为它是透明的。那你们也可以拿白色当底色来用，压克力板也 OK， 只是说有时候可能用久了你会不小心在上面印花就很难清掉。那玻璃来讲相对好清一点点。好，这是我们的调色盘。那当然你们也可以用你们在家里不会用到，例如说想要丢掉一些纸板，那上面例如说包一层保鲜膜也 OK。那只是你的纸板要够硬，因为才不会可能你在调色的时候要移动的时候那个纸板太软，然后你们的那个胶就会流掉，会流掉，要注意这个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一些调色的工具。好，接下来呢是消泡的工具。那消泡的话主要会有两种，一种就是热风枪，那另一种就是图片那一种的打火机都 OK。那其实厉老师是比较习惯用打火机，因为热风枪有时候风量太大，反而会把我们的胶溢出来，所以呢厉老师是习惯用打火机。那其实热风枪也 OK， 就是不局限，就是单纯看大家顺用的工具是什么，就用什么工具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消泡的工具。好，接下来呢要介绍的是我们的镊子。那其实厉老师桌上这两个镊子有分那个弯的跟直的，那一样就是看大家顺用的工具是哪一种。但是厉老师就是比较建议就是挑这种尖头的工具，尖头的镊子会比较好。因为呢 UV 胶很常使用的都是一些小小的饰品。那如果说你们选择的那个工具是圆头的，是比较粗的话，可能那些小饰品会比较难夹，所以呢还是会建议就是挑这种尖头的，不管是弯的还是直的都可以。好，这是我们的镊子。那这两只呢，一只是我们的搅拌棒，那另一只就是我们的挖粉勺。那挖粉勺呢，我们很常会用在挖我们的亮粉、亮片的时候会用到它。好，这是挖粉勺。那搅拌棒呢，其实就是在调色的时候会用到。那因为厉老师是习惯用那个细胶笔来做调色，所以搅拌棒就比较少去用到它。但是如果说你们想要用搅拌棒调色也是 OK 的，就看大家顺手的工具是哪一个就用哪一种哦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要钻孔的工具。因为像有一些作品啊，我们的模具它本身是没有带孔的。那如果说我们要做成吊饰、钥匙圈或者是项链等等的，那就一定要钻孔。那左边这个就是我们的电动的钻孔机。电动钻孔机好处就是它不会钻到手酸，但是它的缺点就是一次定生死，你可能钻歪了、钻深了、钻浅了，都是没有救的。对，这是电动的钻孔机的缺点。但是好处就是它钻的速度很快，你例如说要钻一个洞，用麻花钻你可能要钻个10分钟，用它呢可能只要1-2秒钟就好了。对，这是电动的好处。那右边这个就是我们的麻花钻。那通常虾皮在买的时候呢，麻花钻都会附这样一组的钻头。那因为我们的一些孔洞啊会需要大小的不一样，
所以呢，它通常都会附这样一组。那麻花钻的缺点就是你会钻到手很酸，对，那就是看大家的工具想要怎么样去选择，都可以哦。这是我们的钻孔的工具。好，接下来呢是我们美甲用的打磨机，那为什么会用到美甲用的打磨机呢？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做完作品的时候，它边缘可能会像这样，没有那么的平滑，那我们就会用美甲用的打磨机来稍微把它的边修一下，对，那这就是美甲用的打磨机。那如果说你们想要买更高级的，那当然也可以，那只是我们是要拿来修边，就不会用到那么高级的东西。那在后面的课程，我们也会介绍我们美甲用的打磨机要怎么去做使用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剪钳跟尖嘴钳，那剪钳主要我们会是用在要剪一些链条，要把它剪断的时候会用到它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尖嘴钳的话，就是有时候我们在做作品要做延长链的时候，需要用 C 型圈，然后夹住，然后把它打开。那因为呢，有时候如果用那种镊子，它很难去施力，所以我们很常会用尖嘴钳两只，一手一只这样握住，然后呢夹住 C 型圈，然后把它掰开，然后扣完链子之后再扣回来。那后面一样，我们会在课程里面教大家怎么去做使用。好，这是我们的尖嘴钳跟剪钳。好，那在画面上这个呢，就是我们 UV 胶常用到的一个胶带，那它的作用主要就是像我们有一些金属框是没有底的，那我们就会拿这个胶带把金属框粘在上面之后呢，当它的底部，那再来做作品。这是 UV 胶的无痕胶带。那后面一样，我们在课程里面会介绍它要怎么去做使用，大家可以拭目以待。接下来这三个呢，就是这个牙签。牙签的话，我们很常会用来做一些我们的装饰品要微调，或者是说试看看我们 UV 胶的软硬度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用牙签来试。那棉花棒呢？棉花棒就是我们有时候 UV 胶在边缘模具残留的时候，就可以用棉花棒来清理。那也是可以用湿纸巾跟卫生纸，只是呢，它们这两个是比较偏向要大面积清理的时候。那有时候小面积清理就是要依靠我们的棉花棒来做清理，会比较好去做。好，这是上面两种。那下面这个呢，就是贴土，就是我们说的万用贴土。那主要就是有时候可能有残胶流出来，我们就可以用贴土来做粘贴，把它粘起来。因为有时候它可能会很顽固的一直卡在原本的位置，一直清不掉。那我们就是可以把它稍微抠一下之后，然后再用贴图来去粘它，那它就可以粘起来了。好，这是我们很常用到的三个小工具。那在桌上这个呢，是我们的矽胶软垫。那丽老师是比较习惯用矽胶软垫，因为第一个它比较环保，可以重复使用。第二个就是我们的矽胶软垫，如果说胶在我们的软垫上面硬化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这样抠起来，然后丢掉，是很好做清理的。所以呢，丽老师是习惯用矽胶软垫。那的确，你们可能想说，那我用垃圾袋，然后把它切开铺在我们桌上可以吗？或者是保鲜膜，这两种都可以，但是缺点就是它是一次性抛弃的，就不能重复使用，而且你每次使用的时候还要去切，把它拆开，然后再铺在桌上，可能还要用胶带固定，就是比较耗时，不像矽胶软垫是直接整片铺下去就好了，就很快速。所以呢，大家可以自己去做斟酌，然后去做房屋垫材的选购，这样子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房屋垫材。